你测过万妙卡了吗？如果还没有，恭喜你有福了。影片看到最后，我会送你价值600元的免费体验。万妙卡真的适合每一个人学哦，因为它不像传统的塔罗命理人类图非常的复杂，而且它完全跟命理无关，属于科学的范畴，任何人都能够在3天学得会。而且如果你解过完整盘，你会发现真的是准到鸡皮疙瘩会冒出来哦。像我当初就是因为这一套工具学习的时间短，而且能够测得非常准。所以如果你本身的行业是传直销、销售保健或美容品的，这一套工具能够帮助你，让你知道对方的生活习惯，而且用非常短的时间知道对方担忧的是什么，想要的是什么，甚至能不能成为你的事业合作伙伴。你就能真正的解决每一个用户的痛点，并且给出他真正想要的价值，让你的每一个顾客能够真正导流到不管是消费者或者是经营者，而且对方完全不会抗拒，还会非常感谢你，真的超级推荐，超级好用。如果你还没有体验过的，如果你也好奇的，赶快按赞、追踪、留言想体验，你将获得价值600元的3彩体验哦。